当地人捕鱼不用船，不用桨，更不用路亚竿，就靠着手中自制的渔网来养家糊口。这个男人名叫哈桑，渔网刚刚入水没多久，就看到渔网下面有抖动的迹象，显然已经有鱼儿落网了。哈桑感觉时机成熟了，便猛地收起渔网。渔网刚出水面，便看到6、7条活蹦乱跳的大鱼，把哈桑高兴地叫出了声。捕获的鱼基本都是野生的鲑鱼，大的有4、5斤一条，小的也有1、2斤。这对于他来说可是不小的收获，因为他们捕鱼从来不带渔护工具，所以哈桑只是用几个石头将捕获的鱼围起来，防止他们溜走。紧接着他带着喜悦的心情继续撒下第2网，而这一网的收获绝对会超出你的想象。渔网很快就被湍急的水流冲到了下游，那里水质清澈，遍地都是石头，因此成了很多鱼类生存的适宜之地。几十秒过后，哈桑用力收起渔网，拉上来一看，竟然网到了好几条大鱼。虽然有1条狡猾的家伙逃之夭夭，但还剩下4、5条鱼。这一天下来，哈桑就捕获了几十斤鱼，收获颇丰。他直接在现场就跟鱼贩子交易，省了中间商赚差价，按照伊朗鲑鱼1斤1块钱的价格